各位 Lounge 的兄弟们早安，欢迎收看今日的野性生存，我的目的就是提升你的气场及野性，让你可以过出一个无所畏惧的一天。我们今天讨论 competitiveness 竞争力以及竞争性，在这一集我会跟各位讨论竞争力以及竞争性在情场方面的重要性，并且当这件事情提升了之后，为何女人会运用完全不同的眼光看你。在还没有正式开始之前， You know what to do， 那个赞帮我按起来就对了。3、2、1，谢谢各位兄弟们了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 Let's go。 最近我在参加美式足球的比赛，那我们的队长他的名字叫做 Richie， 我们也渐渐的变成越来越好的朋友了。那我愿意与这个人当很好的朋友的原因是为什么呢？以及他愿意把我当成很好的朋友的原因是为什么呢？高价值的人喜欢与高价值的人交流，高价值的人他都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他们都 ultra competitive， 这意思就是我们的竞争力，我们的竞争性，我们会把它拉到一个极端。十几年前我刚回来台湾时，我发现了一个现象，许多台湾男人，你们的竞争力，你们在玩某一个游戏，或是你们在做某件事情的竞争性，实在是不够。竞争性方面的缺乏，代表你没有必胜方面的决心。像 Richie， 还有我的朋友 Ramos， 以及我们这样子的男人，即使我们那一天只是在玩 2K， 我们只是在玩一个篮球的游戏，你可以去看到我们想赢的决心。在玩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会不停的去调整策略，以及我们如何进攻，包含我们要如何去防守，也是一个我们会去考量的问题。类似这样子的竞争性，它会转变成竞争力，就是能够吸引女生的目光。因为当她看你的眼神时，她可以去看到必胜的决心。然而现代的男人缺乏到一个不行，你没让女生知道你有一个必胜方面的决心，她在你旁边时就不会有任何的安全感。上个礼拜我在与 Richie 我们在打美式足球时，在比赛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就如同打仗一样，我们在某个暂停时，对方正在进攻， Richie 在与我们整个团队讨论防守的策略，你可以明确的去感受到它的激烈程度，我们英文我们叫做 intensity。 我模仿一下给各位看，你就知道当下的状况有多激烈。当时我们要选择两种不同的防守，第一种叫做 blitz， 第二种叫做 three。 那因为大家对于美式足球不熟，我就不去多解释这两个策略了。然而我现在要你听的是当下的 Richie他是多么的激烈，以及在战场上时究竟是长什么样子。在暂停时他就问我们说，我们现在要走 blitz 还是我们要走 three？ Choose now! Fucking choose now! 我一点都没有夸张话，而当下的我就直接做选择，我说 Let's do blitz。 在暂停的过程当中，你可以明确的感受到我们必胜的决心，以及我们想赢的渴望。我这样子的男生，以及 Richie 这样子的男生，永远都不缺妹子。这个道理非常简单，因为一个美式足球的比赛，或者是我们在玩 2K 的游戏，我们用什么样的态度再去打比赛，我们用什么样的态度去玩游戏，就是我们运用什么样的态度来去看待人生。你们许多人对于你们自己的自我提升，你们实在是马马虎虎。那为何你会马马虎虎呢？就是因为你不够 intense， 你对于你自己的要求就只是如此而已。在自我提升的过程当中，你会遇到各种不同的困难，你就像一个乌龟一样直接缩回去你的舒适圈，这样的你是不可能成长的。那缩回去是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并没有必胜的决心，你整个人就是缺乏野性。这样子的你告诉我要怎么样吸引女生，先撇开任何的话术、调情技巧、网聊技巧，把这些一切我们都把它撇开来，我们单单纯纯讨论你的内核。你日常的生活当中，许多人喜欢在抱怨自己的工作，而自己在职场的不成功，什么人什么事都可以怪。你可以怪政府，你可以怪你的爸爸妈妈，你可以怪环境不景气，
甚至你还会把你的不成功挂在你的老板身上。那我不可否认一件事情，政府、你的爸爸妈妈、环境以及你的老板或许都没那么优。然而你今天不是一个小孩，别再像一个巨婴把所有的责任把它怪在这些你无法控制的因素上，把人生的主导权拉回到你自己身上，然后开始运用有竞争性的方式来去过你的人生。接下来你做的所有的事情，你做你都是为了要赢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个世界只有两种男人，第一种男人就是所谓的赢家，第二种男人所谓的 loser。 而赢家跟 loser 最大的差别并不是 circumstance， 并不是环境，并不是机会，并不是运气，并不是周遭的人事物，最大的差别就在于赢家以及输家的态度。你今天想要成为一个赢家，你在面对你的自我提升时，你必须要是认真的，从你的穿搭到你的职场到你的情场到你的人际，这些你都要特别注重。回到我刚刚在讲职场方面的部分，你们有多少男人在职场不停在抱怨一些你无法控制的因素，在你可控制的因素当中你完全不下任何的努力，这就是现代的男人。这为什么现代的女人看不上我们的原因，因为你本身你的内核就很糟。为什么八成的女人都在追寻那个最 top 的5-10% 的男人，原因在这边，因为那个最 top 的5-10% 的男人我们有竞争性，而你们是完完全没有的。你们做什么他妈都是马马虎虎，你这种随便你在告诉女生是你对待你自己的人生都没那么认真了，为什么女生要对你认真呢？我啊大卫哥，我当一个清场教练到如今，我的穿搭方面我每一季我都在提升，因为我觉得我永远我都有进步的空间，我是带着竞争性在做这件事情的。所以在我的脑海里面，我打了任何比赛，我做的任何事情，我都是想要赢，我都想要做到最好。那这代表我一定能成为第一名吗？这不代表。我在打篮球比赛，我在打美式足球比赛，我甚至在玩一个很基本的 2K 游戏时，我会不会输？是有可能会输的。然而会决定我是赢家还是输家的话，并不是那个结果，并不是那个输赢方面的本身，而是我在面临这场比赛时我有没有准备，我是不是运用一个必胜的态度在打这场比赛。 Did I give it my all？ 我有没有给 100%？ 今天如果你是一个情场小白，女人不愿意理你，你得照照镜子。如果你今天是女生的话， Will you date you？ 意思就是说你会不会想跟你自己约会。你们一堆人透过 IG 不停在私讯我问题，当我看到你的大头贴时，我根本就不想要回你。一女生甩你，不想要理你，不想要跟你第二次约会，已读不回你，告诉你那只是刚刚好而已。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你外在形象你都完全不顾，你的 IG 都不经营。我们在这个频道我们已经讲多少次了，然而到现在还是没有人在注意，这表示你没有在给 100%， 这代表你没有在运用竞争的性质在做这些事情，也代表你在情场方面不会有任何的竞争力。你在看待你自己的标准，你把它设定的极低，那为何女生要理你？你凭什么？我能成为情感导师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不服输。我在看待自己时，我会不停地去检讨说，为何女生不理我，为何女生不愿意跟我出去约会，肯定是因为我价值方面的问题。而我到底要如何做我才可能持续提升我的价值？今天这一节的理念非常简单，我也期望各位可以真实把它听进去，不要再这么随性去过你的人生，你要带着竞争性去过你的人生，你未来才会有竞争力。所以这无论是在职场方面，如果你是在做行销，各种不同的技能你都必须一定要学，你一定要想办法成为最 top 的那一个人，你公司最 top 的那一个人，这个领域里面最 top 的那一个人。你成为这样子的人，你的口袋不可能会缺钱。在情场方面，你要不停的去提升你的价值，因为你要知道这个世界对我们男人是很残酷的，你没有竞争力你是立刻会被过滤掉的，你连基本女人设定的门槛你都无法过。你无论是在外在形象方面，在聊天方面，在野性提升方面，在健身方面，在这些领域方面，你有特别注意，不随性，不马马虎虎，而你是认真的想提升，我可以给你保证，你就已经赢过 90% 的台湾男生了。你会发现情场这场游戏其实没有你想象的那么难，当这些事情你做好时，即使你刚开始情商还没那么高，女生都有办法容忍，因为你的价值有到位。当你的价值没有到位时，你过去搭讪即使你的话术是完完全全正确的，我告诉你，你都还是会被刷掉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该是时候你真正醒过来了。
拥有竞争性的态度，要在你日常的生活当中你就培养。你在做任何的事情，你玩任何的游戏，你都要想办法成为第一名。只有这样，别人看你的眼光才会完全不同。如果你今天有学到的话，那个赞帮我按起来，这个赞是你提供这个节目最好也是最棒的价值。所以3、2、1，谢谢各位兄弟们了。除此之外，你可以在以下留言你今日所学到最重要的一句话或是两句话，会帮助你内化今日的内容。如果你缺乏野性，如果你缺乏气场，如果你不知道怎么跟女生聊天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野性教室。我会把我们的体验课的连结把它放在以下的留言区，各位可以去参考看看，相信各位会学到许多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集就到这边。 I love you guys， 我们就下一集见了，拜。